2021年美军撤离阿富汗，沦为全世界的笑话，有人为此开始支持塔利班。然而，现如今阿富汗已经被塔利班掌控3年，女性的地位却没有得到提升，反而大幅度下降，甚至有人将阿富汗女性称为工具。那么，阿富汗女性地位有多糟糕？为何会出现这种情况呢？8月底，阿富汗发布了一项多达114页的告示，该文件将塔利班政府发布的所有限制女性权利的政令都以法律的形式展现。在该法律的限制下，阿富汗不仅要求女性在外要全方位遮住身体和脸部，还规定在家以外的公共场所都禁止发出声音。除此之外，女性在不得已的情况下才能出门，且任何时候出门都必须有男性监护人的陪伴。除此之外，还有很多。总之，只要是针对女性的情况，都在该法律中明确规定。2021年塔利班政府上台前，曾表示会尊重女性的权利，还表示高中和大学会对女性开放。然而，他们上台后，阿富汗成了女性限制最多的国家，就连大街上有女性的海报和画像都被用刀给划烂了。联合国曾发表声明，阿富汗迄今为止没有任何一位女性能在国家或省级层面担任具有政治影响力的领导职务。甚至为了消除女性在阿富汗的地位，塔利班政府取缔了妇女事务部，取而代之的是负责执行伊斯兰教法的劝善惩戒部。在这种情况下，女性似乎就剩下生育一个作用了。那么塔利班为何要这么做呢？阿富汗被塔利班掌权3年，女性地位和权利遭到了极大的削弱。为了限制女性权利，塔利班政府颁布了高达114页的告示，对女性从生活、工作、公共活动等多个场景做出限制，就连在公共场合讲话的权利都被剥夺。现如今，阿富汗女性就剩下一个作用，那就是生育。也有人将她们称为工具。在我们的认知中，在如此发达的21世纪，这些情况本不应该出现，可现实血淋淋地给了我们教训。众所周知，阿富汗是一个伊斯兰国家，在他们信奉的《古兰经》中，就对女性存在天然的歧视。他们将女性视为万恶之源，只要是男女之间发生不愉快的事情，都可以将过错归结到女性头上。执掌阿富汗的塔利班原意为学生，也就是伊斯兰宗教的学生。在如今的塔利班，几乎所有人都是宗教学校的学生，思想上非常极端，因此他们制定出这样的法律也就说得通了。其次，在连年战争的阿富汗，政治和战争才是主旋律，根本没有人会关心女性的地位。在男人看来，女性在战争中无法发挥作用，实际上就是累赘，她们仅剩的价值就是生育和照顾家庭，只能依附于丈夫，没有自己的地位。现如今，她们只能生活在集权制度的牢笼中，孤独、恐惧、绝望地活着。当全世界都在为争取男女平等而努力时，她们却连最基本的人权都没有。那么她们为何不反抗呢？阿富汗女性处境极其悲惨，她们不仅要将自己全部裹起来，还不能一个人外出，不能在公共场合说话，甚至连生病的权利都被剥夺。总之，在塔利班政府领导下的阿富汗，女性只有一条出路，找个男人嫁了，为他生孩子，照顾家庭，彻底沦为了生育工具。在21世纪的今天，还有这种情况存在，真是让人感到悲哀。或许有人疑惑，既然如此不公，为何阿富汗女性不抗争呢？事实上，她们也想抗争，但是没有抗争的余地。曾有一位女性因为无法忍受如此黑暗的生活，选择逃离阿富汗，可最后被她的塔利班丈夫抓住，割掉了鼻子和耳朵，并扔到山上等死，最后死里逃生，还在2010年登上了《时代周刊》。不仅如此，塔利班政府还有专门的人来管女性，仅在2023年就有10万人因违反道德被捕，让人看清了当今阿富汗女性的处境。如今的阿富汗女性手中既没枪也没权，面对这种极其黑暗的社会环境，只能选择接受。最为讽刺的是，在美军入侵阿富汗的20年间，阿富汗女性还获得了很多的权利，甚至还能在政府部门上班。如今看来，这不过是塔利班为了得到外界支持的谎言，一旦他们掌权，就会原形毕露，展现出其吃人模样。你对阿富汗女性现状有何看法呢？欢迎留言评论。本期内容到此结束，关注神秘科普 Talk， 分享有趣世界趣闻，下期更精彩。